是说呢，数字英文大写、英文小写重复的次数，好，那当然同学就说那个 for 回圈能不能哈、哦，干脆因为这边都有范围的重复嘛，那可不可以干脆一次性呢、哦？其实我理论按 F 8就按 F 1啦 ，F 1里面就会有个 for next 叙述啦，不过看了一下应该是不行，因为它的结构这个是它的规则，你没办法改变的，固定的，好、哦，它能填什么？顶多就是 step。它 star 跟 end 嘛，啊一个 step 就是中间相差多，预设是一啦。那如果你要倒过来，前面讲过，顶多是负一，好，或者是二的话是13579246840这样跳哈，啊，所以这个应该是不行。不过我后来想到哈，其实这边还可以更简单。你如果要比对这么多哈，其实我觉得应该也不太需要写这些，因为还会更简单的，就是你可以怎么样，就是干脆有个。取巧的方法，什么方法？直接就打122不就好了？122，哎，122嘛，对哈。为什么？因为呢，在48到122之间呢、啊，当然会是数字再来大写、小写，中间还有别的。不过中间的东西什么都是符号，啊，那些符号呢，基本上在这里面一定不会出现。对，然后就不理它了，因为它如果找不到，它就跳过去了嘛。跳过去等于就是不会帮你抗着一啊，所以这样写完之后有没有？哎，程式执行看看，哎，这把它删掉好了。理论上呢，当然哈，这样子执行应该也是9，有没有？可是程式呢更简单了吧，对不对哈？但是你想，哎是，哦，不是，我跟各位讲了很多东西哈，其实真的就是不要钻牛角尖，有些东西。不见得你要照那个哈，所以有些写法是正规的写法，那有一些写法是取巧的写法。那像我很多时候很多工作里面，我都好有的时候会用取巧，因为有些状况不会发，就是几乎发生的几率等于零的话，那你可以视为它这个是不存在的。啊，因为这样关系啦，所以很多地方你可以不用因为这样写一堆程式啊。啊，为了解决一个很小的问题，你就要写一堆程式，那其实它的效益上面并不高，哦，所以这个也是写程式里面的一种，算是一种哲学吧，哈，哦，所以尽可能把程式写得越简单，然后你的这个工作呢，当然也就越怎么讲，越不会说有一些有的没的东西干扰你，最后发现呢，你可能写完程式，你就很想把它完全就不想再把它打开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光看到那些程式哈，你的心情整个就会变得对，好像乌云整个又飘过来了哈。那当然，如果你写程式可以写到就是说你很喜欢随时都把它打开的话，那当然你要把程式设计这个工作做好，绝对当然就好。那当然，不过这是需要有点时间克服的啦，哦，因为有的时候其实。慢慢的，像我也不是说一下子就把这程式写得好，哦，而且我也不写这么久了，又不敢说我已经写到某一个程度了，哦，OK， 第一个就是 for 回圈如果不行，那没关系，你可以把有些不太可能发生的当成是不就是不会发生，哦，OK， 第一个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哦，这个比如说呢，也许延伸性后面有一些，哦，那个什么呢，大家在一直叮咚，妈，声音关一下，是有人传讯息啊。好，那第二个就是说哈，后面假如我们这边就数字跟英文，那如果有中文怎么办？对不对？好，假设了哈，我在这里面加了三个字，哎，好，这里面的话哈，哎，请问一下，这里面呢有几个中文字？就三个，我都知道三个啊。我意思是说，你要怎么知道？不是透过用眼睛看的哦。OK， 以后如果你一堆资料几十万、几百万笔，你每个都用看的，那还得了，对不对哈？而且呢，数字也不可能永远是三，那这个其实有个很简单的方法。用哪一个函数呢？其实哈，文字里面就有一个啊方法可以解决，哪一个函数呢 ？len 跟 lenb，
这两个函数套在一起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哎，怎么说 ？len 按确定，指它19个。如果你用 lenb 的话，会是几个呢？哎 ，lenb 有没有啊？按确定的话，它会是22个。所以呢，你就怎样呢？最后的答案是什么？等于这个减这个，答案就出来了，三个，对不对？而且这个是一定正确的啦，哈。那为什么会有这种差异呢？其实这个也是后面哈，你可能将整个下个礼拜吧，啊，会讲就是，如果你的资料里面还有中文，那你要怎么判断？而且你要比如说那资料里面呢，你要把纯粹中文抓出来，或者纯粹英文抓出来，纯粹部分的资料都把它分割出来，那那些资料又没有在固定的位置的时候，那你可能就要了解这些问题了哈。那里面的话，当然哦 ，len 其实就是算几个字，它没有区分那个中文或英文，反正呢，中文也算一个字，英文或数字也都算一个字。好，那 lenb 的话呢，它就是算不是几个字元，而是几个 byte。那这个 byte 哈，在那个这个 Excel 里面哈，如果是数字跟英文，记得哦，这是半形的话，它算一个 byte。那如果是全形，当然就两个 byte， 不过这边没有全形，只有半形哈。另外呢，中文的话呢，它也算两个 byte， 所以如果算 byte 数的话，中文只有中文呢会多一个 byte。OK 哈，所以这边算起来的话，里面呢22个，哎，表示哈，你就把byte 数减掉字元数出来的话，那就是几个中文数了。OK 哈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当然只是观念上哈，那只是后面我们在也许下个礼拜吧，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，后面呢当然有100题啊，回去可以先看哈，然后怎么样留下那个中英文或者中英数的里面的中文，哈。然后判断呢，这个数字跟非数字里面有哪些是数字，哪些非数字，它概念差不多哈。那后面再来，也许我们就是再讲一下154吧哈。那下个礼拜大概这一些啊，其他的话，也许我们讲完这个部分的练习题之后啊，也许就再往前推进吧。数文字已经卡讲很久，那再来也许后面哈，我们再抓一些比较，我不可能全部讲了哈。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自己再做做看。我抓一些比较有特色的题目来讲哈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那今天的话呢，我们就先讲到哈，讲到这里。那下个礼拜的话呢，回去可以先试试看我刚刚讲那几题。啊，另外的话哈，如果你对于 VBA 程式啦或者函数啦哈，可能不是那么熟的同学，哦，回去的话一定要再花时间，哦。不是用 Ctrl-C,Ctrl-V 就解决了，哦，OK， 回去的话请各位把程式部分删掉，自己再重打看看，哦啊，当然如果程度更好的同学啦，哦，自己再把那个想到的部分再做出来，哦，也许如果可以的话啦，也许可以跟大家分享嘛，我也可以，哦，比如说你做完你发现，哦，原来可以这样做，那你可以告诉我，我可以再把程式分享给大家，哦，OK， 那今天先到这里。